好吧，我们再次用最热情动力的掌声欢迎林光信主任牧师。我也再一次邀请我可爱的家人们和弟兄姐妹们和我一起举起手并说，圣灵的恩膏膏抹，圣灵的恩膏膏抹，圣灵的恩膏膏抹。恳求神使光信牧师今早是放胆传讲主的道，也恳求圣灵降下膏抹给在座的每一位弟兄姐妹，以及现在正在互联网与我们观赏主日直播的兄姐们，好让我们有聆听的耳、受教的心，一同领受神的话语，好叫我们乐意选择谨守遵行耶和华的一切诫命、律例和典章，以致我们出也蒙福、入也蒙福，作所不作为，但居上不居下，奉主耶稣基督得胜又得胜的圣名祈求，阿们。弟兄姐妹们请坐。弟兄姐妹们平安呀，很高兴今天能够再一次跟大家来分享神的话。时间过得很快，现在已经是什么六月份了。过去的一个月我们都沉浸在献坛的那个喜乐当中，对不对？过去一个月你没有很兴奋，但是你一定要知道啊，这只是上帝带我们走完第一个阶段的路程，上帝还有更大的恩典祝福在等待着我们，阿们。所以我们要继续的往前走，紧紧的跟随神，继续的往前走，不要忘了神给我们的意向，给我们的使命，还有神给我们2021年的主题。2021年神要我们在一件事情上有突破，是什么？大家记得吗？祷告。神给我们2021年的主题是什么？在圣灵里祷告。跟我再说一次，来，在圣灵里祷告，对吧？所以我们每个月的月初都会分享一篇跟圣灵、跟祷告有关的信息，然后这个月我们就操练那个方面的 祷告。好，一月份我们分享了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讲到祷告的本质是我们跟神说话。二月份我们分享了祷告的手，讲到祷告的内容，祷告包括什么？赞美的祷告，然后呢认罪的祷告，感谢的祷告，然后呢认罪的祷告，然后呢代求的祷告，还有祈求的祷告。祷告的时候，三月份我们分享了祷告的心，我们学习耶稣在客西马利园的祷告，记得吗？祷告不是把我的想法告诉上帝，上帝按照我的做法做，而是在祷告中我们可以明白神的心意，然后顺服神的心意，然后起来后我们可以照着神的心意行，这是祷告最重要的一个心态。四月份我们分享了与主警醒片时，讲到祷告不是一个理论，而是要落实我们的祷告生活，花时间去祷告。所以我们要建立我们的个人祷告生活，我们要建立我们的群体祷告生活。上个月我跟大家分享了在圣灵里祷告，这是祷告的最重要的一个秘诀，这是祷告得以突破发进你的祷告有质的改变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你就是要学会在圣灵里祷告。什么是在圣灵里祷告？那就是当你祷告的时候，你不是自己挤出一些话要跟上帝讲，不是的，你祷告的时候圣灵会借着在你里面的感动，也就是即时性的一些意念，在你脑海中出现的意念，把他要你祷告的内容告诉你，然后你就顺着圣灵的引导来祷告。第二，圣灵还会借着在你里面不断连续性的那些意念跟你有在灵里的交通，以至于你可以跟他对话，你可以，他可以把你的心事告诉他，他可以把他的心意告诉你，你也可以把你的想法告诉他，你可以跟圣灵在祷告中交通。这就是在圣灵里祷告，这是祷告突破、祷告会甘甜最重要的一件事情。今天很多基督徒祷告不能够突破，祷告一直很干很 dry， 不会很滋味，不会很甘甜，就是他不知道怎么样顺着圣灵来祷告，不会知道怎么样在圣灵里祷告，他永远都是自己一个人叽叽叽想几句话，讲完两分钟就没了。你知道我自己以前别人跟我讲祷告的时候，我最关心的题目是什么你知道吗？我以前最喜欢听别人讲，牧师或者一看书说祷告蒙应允的秘诀，你们喜不喜欢听祷告蒙应允的秘诀？你看，我以前一看到祷告蒙应允的秘诀我就翻哪有哪些秘诀啊，祷告蒙应允要除掉四样的障碍，要抓住两个的秘密，你们记得吗？后来我发现这些书，你看我没有跟你们讲祷告蒙应允的秘诀你知道吗？我没有跟你们讲祷告蒙应允，为什么？因为我告诉你，如果我们祷告只是想说，哦，我抓到个什么秘诀，然后让上帝照着我的想法做，我一祷告他就听，
我可以保证你，你一定失望。因为祷告本来就不是你把一些 to do list 交给上帝，说上帝你按照我的做，你以为你学到一些秘诀，你可以掌握上帝，掌控上帝，让上帝按照你的方法去做。不，祷告最重要的就是你要学会在祷告中跟圣灵相交。当你会的时候，当你真的掌握到这个秘诀的时候，你就会知道什么是照着神的心意祷告，什么叫做祷告蒙应允。你会真正享受到祷告那个甘甜、祝福和能力。大家懂我讲这个意思？所以在圣灵里祷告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上个礼拜 上个月我们讲的在圣灵里祷告的、第一篇的信息就是讲到说怎么样在祷告中聆听圣灵的声音。今天我还是要继续跟大家讲、其实今天的信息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祷告中的聆听，其实是上一篇信息的下半段。上一篇信息告诉我们怎么样听到圣灵的声音，而今天最主要我们要来学习怎么样分辨查验你所听到的那个声音，你里面那个意念和感动。我们一起来读一处的经文，一起来读一处的经文，在约翰福音十章二十七节跟约翰福音十章五节。来，我的羊听我的声音，我也认识他们，他们也跟着我。羊不跟着生人，因为不认得他的声音，必要逃跑。我们低头祷告。天父上帝，恭敬地把接下来这段时间交在恩主的手中。主耶稣，求你的宝血再次涂抹接近遮盖你无用的仆人，让我在你面前这个时候是一个清洁的圣洁合用的器皿，畅通没有拦阻的管道。圣灵，求你越过你无用的仆人，亲自让我对我们每个人说话，让我们每个人今天所听见的不是从我来的声音，而是从你来的声音。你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的名祈求，阿们。刚才这段经文我们很熟悉，约翰福音十章，耶稣在约翰福音十章讲了一个比喻，讲到他自己是什么好牧人。耶稣讲了我们跟他的关系，他说他是牧人，我们是羊。耶稣说他是好牧人，好牧人为羊舍命，这是约翰福音最重要的内容。然后在这个里面耶稣讲了一件事情，他说我的羊听我的声音，然后呢，我也认识他们，他们也跟从我。这段圣经告诉我们什么？这段圣经告诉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就是我们的上帝是一位会出声的上帝，他是有声音的。所以我们的上帝是一位什么？会说话的神。跟我说，我们的神是一位会说话的神。我不知道 你知不知道上帝是会说话的神，你有没有经历到听到上帝对你说话？今天很多基督徒对聆听上帝的声音 有两个最主要的误区。第一个，他常常听到别人说，哎呀，今天神跟我讲什么，明天神跟我讲什么，他很羡慕他，哇，他觉得这个人怎么样？好属灵。所以他觉得能够听到上帝的声音都是那些牧师、传道、区长、区牧、先知，那些很属灵的人他才会听到的。第二，很多人聆听神的声音的第二个误区就是他总是 他平时的时候他不听神的声音，他只有他生命中遇到一些困难，生病了，事业出问题了，婚姻关系出问题了，要不要搬家，要不要换工作，他这个时候就来想说我要听听神的声音，但是他不知道怎么听神的声音，所以他就跑去找牧师、找这个先知、找这个什么区长，说请你为我祷告，听听看上帝要跟我说什么。这是基督徒聆听神声音最大的两个误区。我们一定要知道的事情，耶稣说我的羊听我的声音。请问你是不是主的羊？是不是？耶稣有没有说只有我的头羊听我的声音？有没有？耶稣说我的羊听我的声音，我认识他们，他们也跟从我。所以每一只主的羊都应该会听主的声音，阿们。每一个基督徒都应该要能够听到神的声音，而且聆听神的声音，不是你有什么特别的事情的时候才去找神，好像求神问卜一样，算命呀，你算算看我准不准？不是，聆听神的声音是基督徒生命中的日常，是基督徒信仰生活中的日常。过去羊牧人放羊，每一天他都要跟羊在一起，把羊从羊圈里面带出来，再把羊从羊带回羊圈。羊跑的时候就呼喊他们，赶他们，是时时刻刻的事情。圣经里面还有一个比喻，比喻我们神是我们的父亲，我们是他的孩子。请问你们中间做父母的，你是每天跟你的孩子讲话，还是孩子遇到大事了
你才跟他讲话，或者是孩子遇到大事了，他来问你说：“爸爸，我要怎么办？”你还不跟他讲话，你就说：“你去问你的那个，还要透过旁边的叔叔阿姨来跟他讲话。”你懂我讲这个意思？还要透过那些先知、什么牧师跟他讲话？你明白我讲这个意思？聆听神的声音，不是什么人的特权，也不需要什么特别的恩赐。聆听神的声音，是我们跟神的关系，是每一个基督徒信仰生活中的日常。跟我说，是我们每个人信仰生活中的日常，就跟读经一样，就跟祷告一样，就跟传福音一样，就像被圣灵充满一样。聆听神的声音是每一个人都要做的事情，因为如果我们不知道听主的声音，我们就不是主的羊。耶稣曾经责备那些法利赛人说：“你们不听我的声音，你们怎么样？不是我的羊。”所以每一个人都要会聆听主的声音。那么主对我们神对我们说话的方式有哪一些？好，第一期的每位弟兄姐妹都应该要知道，神对我们今天这个时代，神对我们说话最主要的方式有四种。第一是神透过圣经对我们说话，跟我一起说：神透过圣经对我们说话。第二，神透过圣灵对我们说话。第三，神透过人对我们说话。第四，神透过环境对我们说。这是最主要上帝对我们说话的四种方式。当然，神还会透过其他的方式，包括透过我们肉耳能够听过的声音来对我们说话，也会。但是最主要的是这四种方式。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经历过在这四种方式里面聆听神的声音。这四种方式里面，我相信从圣经里面聆听神对我们说话，大家都比较会，对不对？对不对？因为我们 QT 了很久。但是这四种说话方式里面，最容易引起人困惑，或者最容易被人忽略的，你知道是哪一种？就是聆听圣灵的声音。最容易被人忽略，聆听圣灵的声音最容易被人忽略，是因为圣灵我们看不见他。耶稣在世上的时候就说：“我要给你们赐一位，我要另外赐给你们一位保惠师，就是真理的圣灵。但是呢，是世人所不认识的，因为不见他，所以不认识他。所以很多人不认识圣灵，也不知道怎么聆听圣灵的声音，所以他完全忽略了上帝赐给我们这位保惠师。那他那会有困惑是什么？因为有的人他说：今天我听到圣灵对我说什么，明天我说听到圣灵说我要做那个事，后天又说圣灵说我要做这个事，但是你看他做了半天怎么样，一事无成。你想说他到底说的是真的还是假的？这个还不要紧，他只是他自己折腾自己，对不对？但是今天还有一种人，他祷告完他跟你讲说：哎，我听到圣灵跟我说你要做什么。如果有个弟兄姐妹们，如果有个弟兄祷告完跑过来跟你说：圣灵跟我说你要嫁给我， 你会怎么反应？如果有个祷告完跟你说，圣灵跟我说、哎、你要换一份工作，你会怎么回应？哎，你不要以为说没有这种事情哦。你知道2004年、2005年的时候，就有一位姐妹为我祷告完，她跟我的妈妈说，上帝感动她要我离开原来的公司，放下原来的工作，去读神学，然后全时间侍奉神。那时候我们全家人都不相信，但是你知道2年以后2006年的时候，这个事情应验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你一定要知道，今天如果你在祷告的时候，你有一个感动在你里面，你会分辨他是对的还是错的，他是从人来的，神来的吗？今天如果有一个人祷告完他跟你说他领受了什么东西，你要怎么样做？你会分辨他是从哪里来的吗？这就是我们今天要学习的一件事情，如何正确的分辨聆听圣灵的声音。好，下个 slide。 我们讲过要操练如何聆听圣灵的声音。 OK， 要学会如何正确的聆听圣灵的声音是需要操练的，是需要操练。好，刚刚开始的时候，刚刚我们开始聚会开始的时候，大家有听到一段的 video 叫做 Welcome to DEC， 对不对？你们能够听到里面谁的声音，你能听得出来吗？再放一遍，来，你想来放一遍，认真听哦，认真听，看看你能听到谁的声音哦。Welcome to DEC， 欢迎来到 DEC。欢迎来到 DEC， 欢迎来到 DEC， 欢迎来到 DEC 啊，欢迎来到 DEC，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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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你的 DEC。 好，停，好，现在不要讲话，都不要讲话。
你能够听出来第一个人第一个讲 Welcome to DEC 是谁的，你听出那个声音的举手。大概只有三分之一的人可以听得出来。为什么有人听得出来有人听不出来？因为你熟悉他，你常常听到的声音你就会听得出来。其实刚才里面声音里面有三分的声音，三分之二的声音我都听得出来，但是你很多人可能一个都听不出来，对不对？为什么？那说明你跟他们还不够熟悉。聆听神的声音也是一样，如果你跟神熟悉，你常常听他的声音，他一说话你就知道那是他的声音。好，而操练聆听神的声音，你知道最好的场合是什么？操练神的声音最好的场合有两个，第一个是读经，第二个是祷告。因为祷告的本质是什么？祷告的本质就是我们说过是我们和神什么说话对话，对不对？我对他说话，他也对我说话，是一种双向的沟通。所以祷告是最好操练神聆听神圣灵声音最好的一个场合，也是最安全的一个场合。所以我们上次讲过，今天我们在祷告中的时候神会透过圣灵灵里的感动，我们来看下一个字，神会透过灵里的感动来对我们，所以我们要灵里的感动来对我们说话，对不对？所以我们今天要来分享说祷告中的聆听，圣灵在我们生命当中会对我们说话。圣灵说话的方式最主要的是透过感动，灵里的感动，也就是在我们头脑里面，在我们心中会涌现出的那个即时性的意念 spontaneous thoughts 即时性的意念来对我们说话。所以圣经告诉我们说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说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常与我们同在，对不对？但是你一定要知道另外的一件事情，你要知道圣灵会透过感动对我们说话，会通过我们心中的意念对我们说话，但是你一定要知道另外一件事情，那就是并不是所有在你头脑里面闪现过的意念，闪现出来的意念都是出于神的，都是出于圣灵的。圣经里面很清楚地告诉我们说，在我们头脑里面闪现出来的意念想法可能有三种的来源，第一种是来自神的，第二种是来自撒旦的，第三种可能是来自你自己的。所以约翰卫斯理讲过一句话，他说不要轻易假定梦境声音意念意象或者启示是来自神的，它也许是出于神的，也许或是出于天性，就是出于人的，也许是出于魔鬼的，因此不要相信每个灵，总要查验这些灵是否出于上帝的。约翰卫斯理很清楚地告诉我们，我们头脑里面意念的来源会有三种。好，我们来看圣经。好，我们来看圣经。好，圣经里面有个例子，彼得，我们都很熟悉彼得，对不对？彼得有一次耶稣跟彼得在一起的时候，耶稣问彼得说，你们说，问门徒们说，你们说我是谁？彼得抢答，你是什么？你是基督，你是永生神的儿子。请问彼得认定耶稣是永生神的儿子，耶稣是基督，这个意念从哪里来的？从哪里来的？耶稣说，西门约巴约拿，一起来读，来，耶稣对他说，西门巴约拿，你是有福的，因为这不是属血肉的指示你的，乃是我在天上的父指示的。所以彼得这个意念从哪里来的？从神来的。但是刚刚讲过这件事，就接下来耶稣说，好，那我以后 我很快要去耶路撒冷受死，三天后从此地复活。彼得就怎么样，拉住耶稣说，主啊，你不要去，这个事情动不得可以临到你。请问彼得不让耶稣去耶路撒冷受难的这个上十字架的这个意念从哪里来的？从哪里来的？好，我一起来读，来，耶稣转过身来对彼得说，撒旦，退我后边去吧，你是绊我脚的。所以圣经告诉我们，这个意念从哪里来的？从撒旦来的。因为撒旦最害怕的就是耶稣上十字架。好，然后呢，还有一次就是彼得跟耶稣一起上山，在山上耶稣变了形象，然后彼得看到耶稣变形象，他看到耶稣跟摩西跟以利亚在那里说话，他就说，主啊，我们在这里怎么样？真好，如果你愿意，我在这里给你们搭三座棚子，你一座，摩西一座，这以利亚一座，我们就不下山了。这个意念是从哪里来的？这个意念是他自己来的，因为他觉得在这里真好。所以你看彼得一个人，他的头脑里面的意念有时候是从神来的，有时候从撒旦来的，有时候从他自己来的。好，再讲一件事情，犹大卖主的意念是从哪里来的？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这时什么？撒旦入了
犹大的心，所以犹大卖主的意念是从撒旦来的。好，有一个财主，圣经里面讲到有一个财主，他在那里说，他说：“哎呀，我的这个粮食丰收了，我的仓房不够了，我要把仓房拆了，重新盖什么？盖新的。”请问这个意念从哪里来的？从哪里来的？圣经里面他说什么？有一个财主田产丰盛，他自己心里是想说，所以他这个意念是从自己来的。那个使徒行传第八章，腓力在旷野里面走路的时候，圣灵对他说：“哎，你要去靠近那个车子，埃迪阿伯太监的车子。”这个意念从哪里来的？他就跑过去，对不对？请问这个意念从哪里来的？从圣灵来的。他明白我讲这个意思？所以你一定要知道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头脑中闪现的意念不一定都是出于神的，可能是出于神的，可能是出于人的，也可能是出于撒旦的。那么要怎么样子？所以圣经告诉我们说，当我们有这样头脑的意念有闪现的时候，有头脑中有意念闪现出来的时候，我们一定要会查验，一定要会分辨。刚才耶稣说，我们读的第二段经文说，我的羊怎么样？不跟着生人，因为他不认得他们的声音。看到吗？羊不跟着圣人，因为不认得他的声音。这段经文告诉我们说，其实我们的羊会听到，最少听到两种声音，一种是牧人的声音，还有一种是生人的声音。所以羊都要判别说，我听到的声音是牧人的声音还是生人的声音。所以帖撒罗尼迦前书五章十九到二十节，我们一起来读。来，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不要藐视先知的讲论，但要凡事查验，善美的要持守，各样的恶事要警戒不做。所以圣经里面非常清楚告诉我们，不要消灭圣灵的感动，但是那个感动来的时候，那个意念来的时候，你一定要怎么样？要查验，要会分辨和查验。那怎么分辨，怎么查验？好，分辨和查验最主要的一个原最主要的两个原则。好，我先讲分辨。分辨一个意念，一个念头从你心头脑里面闪过的时候，是不是出于神的最主要的两个原则。第一，要看它是否合乎圣经。第二，你要看它这个意念要你做的事情，当你去做的时候，是否容神一人造就自己。这是最主要分辨一个意念一个感动是不是从神而来的最主要的两个原则。约翰加尔文讲过一句话，他说圣经是分辨圣灵工作的绝对标准，因为圣灵是圣经的作者，他不能够背乎自己。圣经是谁写的？圣灵感动人写的，对不对？所以他不可能给我们灵力的感动，在其他地方给我们的感动跟圣经里面的话是违背的，明白这个意思？请问今天如果我跟你说，神给我一个感动，叫我要跟陈同师母离婚，跟另外一个女生结婚，你会怎么说？啊，打死我啊！对，不要打死我。你说，撒旦退你后边去吧，你不要迷惑关心牧师。为什么？上帝因为圣经告诉我们说，要怎么样？不可以离婚，是吗？所以这样的，如果我这样讲的话，这绝对不是从神来的。圣经里面，雅各跟约翰的妈妈，他们跑去跟耶稣说：“哎。”我的两个儿子，一个将来一个坐在你的左边，一个坐在你的右边，请问这个意念是不是从神来的？你觉得是不是？是不是？一定不是，因为这是一种以自我为中心的一个意念，是吗？这个意念它不容神，它不造就别人，以至于引起人的纷争。亚拿尼亚和撒菲拉他们把钱场卖了，然后呢他们想了一下，他说：“哎，这个假装说所有的钱都在这里了。”请问这个意念是不是从神来的？是不是？不是，因为这个意念怎么样？它是谎言，对不对？所以这个意念不是从神来的。所以这两个原则是我们分辨上帝声音最主要的原则。第一，任何一个念出来，你说你要想说这个意念跟圣经合乎不合乎，合乎不合乎圣经的真理。第二，这个意念我去做的时候，它是不是荣耀上帝，它是不是可以祝福听到的人做到的人，然后它是不是可以造就我自己。耶稣在世上讲了一句话，他说凭他们的果子就可以认出什么他们来。这个事情做的结果是什么样，你就知道这个意念是从哪里来的。
大家明白我讲这个意思啊？这是最主要的两个原则，当然有一些人也列了一些叫做辅助原则，有一些列了一些 其他的原则，这些原则对 我自己跟大家讲说，这些原则只是辅助原则，次要原则。比如说有人问，有人说要看你当时领受这个意念的时候你在什么样的场合，你当时专注的对象是什么。如果你现在正在祷告的时候，他说你通常你领受的意念是从神来的啊。如果你在正在看一个暴力的电影或者色情的电影的时候，通常你的那个意念是从撒旦来的。他说你的意念的那个，你当时的所在的场合跟你的场合跟你的那个意念的来源有关系。但是这不是绝对的，因为你在祷告的时候也有可能撒旦会告诉你说你不要祷告了，祷告没有用，你懂我的意思啊？你在看一个不好的东西的时候，色情的东西的时候，圣灵也会提醒你说不要看了，你明白我讲这个意思。可能会 这不是一个绝对的原则啊。包括说有人说是强烈的程度，有人认为说圣灵的感动是强烈，是圣灵的感动是温柔的，是持久的，他会一直一直感动你啊。那个人的冲动或者撒旦的他不是不持久的，这也不是绝对的原则，因为撒旦也会一再一再一再的来试探你。圣灵的感动如果你要把它熄灭，它也会熄灭掉啊。包括这里讲到说跟肉体，其实有一点还是蛮准的，就是跟肉体的感受，通常这点倒是蛮准的，通常从圣灵来的都是跟我们的肉体相悖的，从撒旦和肉体来自己来的都是顺着肉体的，因为圣灵与肉体相争，肉体与圣灵相争。大家明白我讲这个意思。但是这些原则只是一个参考原则，辅助原则，但是最主要的原则，当一个意念出来的时候，你一定要分辨说这个意念合不合什么圣经。第二，你要分辨这个意念我去做的时候，它是不是可以容神益人造就自己。这是最主要的两个分辨者，用这两个原则可以消除掉一大半的意念啊。有一些是很清楚的是非就可以分得出来，但是呢你用这两个原则也可能判断的时候有一些并不是那么容易分辨。比如说你有个感动说我要换一份工作，这个并不是是跟非，也没有违背圣经，也没有不违背圣经，对不对啊？换工作也可能是一件好事，也可能是一件坏事。那这个时候你要做什么啊？当我们有一些意念你没有办法继续判断，你没有办法判断的时候，通过这两个原则还没有办法判断的时候，你要做下一件事情，你就是要查验。跟我说要查验啊。什么是查验？来，好好，有三种情况啊。我把这个查验的内容分成三种的情况来讲。第一种，这件事情是你日常性的、日常生活一般性的决定，要做的是你日盘，因为这感动带出来的是你日常生活中要做的一个一般性的决定。这个时候你要怎么样子查验跟判断它？一般日常性的决定，一些意念啊，你可以用你的理智和常理来判断它，用你的理智和常理。跟我说，用你的理智和常理来判断它。今天很多人以为这个聆听圣灵的声音是不需要理智的，很多人以为就是圣灵跟理智是相反的。不，圣灵，我们的信仰不是不需要理智的，我们的信仰从来不否定理智，圣灵的工作也从来不否定理智的，不否定理性的。因为理性是神给人的，是神创造给我们的，是让我们可以用来怎么认识事物，可以理解事物，可以判断是非，可以控制自己的这样一个能力。今天你们在听我讲道的时候，你们在用什么？你们在有理智在听，都在判断我讲的对不对。理智是神给我们的，圣经告诉我们说你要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主你的神。其中尽意是什么意思？尽意就是 with all your mind， 就是你的理智，就是你的思想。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有一些日常性的生活性的东西，你一定要学会用你的理智，用你的理性，用你的思想和常识去判断。我举一个例子，很简单。今天有个弟兄姐妹，晚上11点的时候有一个弟兄姐妹，我听到一个消息说有个弟兄急诊送医院了，现在在急诊室。我为他祷告，祷告的时候有个感动跟我说要打个电话给他。请问这个时候我的理智可以不告诉我要不要打电话给他？我的理智可以告诉我，我现在应该打电话给他，因为这是他之后最害怕最需要的时候。我当然现在11点钟可以打电话给他，虽然11点钟了，但是我可以打电话给他，因为他最需要，他现在在急诊室里面都在那里等，没什么事情看，你打电话给他刚好跟他可以分享。
对不对？上次放心受伤的时候，我马上就打电话给他，对不对？但是如果今天一个弟兄，这个弟兄他急诊完回来，他回家休息了，好，你继续为他祷告。哎，晚上十一点的时候，你祷告的时候又有个感动说，哎，要关怀他，问他一下最近怎么样了。请问这个时候也同样是晚上十一点，你要不要打电话给他？我的理智告诉我说，这个时候不应该打电话给他，因为他刚刚做完手术，十一点钟他正在休息的时候，我可以发一个 text 给他说，发一个 line 或者微信给他说，哎，你现在好，你好几天没听到你的消息，你还好吗？我也可以明天早晨白天打一个电话给他。这是我们的理智和常识可以帮助我们判断一件事情。大家明白我讲这个意思？聆听圣灵的声音，顺从圣灵的感动，不要搞得，请让我这样讲，不要搞得神秘兮兮、神叨叨的。今天你千万不要说，我今天中午吃午餐，一个小时时间，我要祷告一下主啊，我今天中午是吃臭臭锅还是吃这个五饼二鱼？祷告完说，哦，主说吃五饼二鱼，主啊，再祷告，再问你一下，我是吃这个鸡排饭还是吃这个、牛肉面？主说吃牛肉面，牛肉面是大碗的还是小碗的？大碗的，辣的还是不辣的？不辣的，是吃全肉的还是半斤半肉的？我可以告诉你，如果你用这样子的方式来寻求圣灵，你错，你绝对错了。因为神给我们理智，让我们常识，让我们可以知道怎么判断。今天中午只有一个小时的吃饭时间，你会去臭臭锅吃饭吗？臭臭锅要排队，要等锅，你根本吃不完嘛。你的理智和常识告诉你说，你就是要去五饼二鱼嘛，吃大碗的，吃小碗的，你自己的饭量你自己不知道吗？张扬肯定吃大碗的嘛，对不对？我呢，我也吃大碗的嘛，对不对？姐妹们可能吃小碗的嘛，这是常识嘛。辣的不辣的，冬天吃一点辣的嘛，夏天不要吃辣的嘛。如果你一吃辣的就长痘痘，你就不要吃嘛。你明白我讲这个意思？用好你的理智和常识去判断这些事情。约翰卫斯理讲这句话，一句话说，来一起来转这句话，这句话很好。他说，上帝创造我们成为有理智的受造者，让理智尽其所能吧。所以今天一个基督徒不是没有理智的，聆听圣灵声音不是没有理智的。我们可以用我们的理智，用我们的常识。基督徒是一个有理智有常识的。当然要记住，上帝的作为超越我们的理性，也超越我们的常识，他会，但是并不是我们不要理智不要常识。阿们。好好，所以这是讲到说你个人的日常性的一些小的决定，你可以用理智和常识来决定。好，另外第二个情况是你人生中重大的决定，重大的决定，你可能要换一份工作，要把房子卖掉搬到外州去，或者你要跟谁结婚，这是你人生很重大的一个决定，对不对？这个时候你除了用理智用常识来判断的时候，你还要做一件事情，你要多方的用神说话的其他的方式，多方的一起来印证来查验。这里讲到你生命中重大的关键性的决定的时候，你一定要很慎重的来查验这件事情，有感动出来，但是你一定要查验。你一定要记住，我们刚才说过神说话的四种方式，最主要的四种方式是什么？透过圣经，透过圣灵，透过人，透过环境，这四种方式说话。当有一件重大事情的时候，上帝会用这四种方式相互印证他要告诉你的事情，他的旨意。你明白我讲的意思？上帝如果要你换一个工作，他会透过圣灵感动你，他也会透过圣经的话语来告诉你，他也会透过人来告诉你，他也会透过环境来告诉你。这四种说话的方式是相互印证的，你明白我讲这个意思？所以当你有一些决定你不知道要怎么样做，你心里不知道要怎么做的时候，第一， 你有那个感动出来，你祷告中神给你这样一个感动，但是你不是很确定的时候，你可以做的第一件事情，你就是求圣灵怎么样再一次来感动你。你说，主啊，如果这是出于你的，求你再一次来，求圣灵再一次来感动我。哎，有人跟你讲话你听不清楚你说什么， I'm sorry, I beg your pardon, 再说一遍。你可以跟圣灵说，圣灵啊，求你怎么样再说一遍。圣经里面有一个人物叫做基甸，上帝要基甸去带领以色列人跟米甸人打战。基甸听完以后，他不知道是真的还是，他有个感动在里面，他不知道真的还是假的，所以他说什么？他说，主啊，我若在你眼前蒙恩，求你给我一个证据，使我知道与我说话的就是主。
他跟神求一个证据，说哎，那我知道真的是你。他不确定，所以他可不可以跟神求？可以跟神求。你知道上个礼拜五祷告会的时候，结束的时候，想想实习区长就跑上来，很兴奋地跟我讲，他说关心跟我有个见证要跟你分享。他说祷告会的时候，他里面有个很深的感动，要为弟兄姐妹过去这一年在家里，疫情期间在家里，所以聚会啊各方面都变得懒散了。他说要为这个，他有一个很深的感动，要为这个事情祷告，但是他不确定啊是不是，所以他跟主说，主啊，如果是出于你的，你就让有人把麦克风塞到我手里。他刚刚祷告完麦克风，就有个麦克风在他自己的手里，他吓了一跳。他说他还没祷告完，麦克风就塞到他手里了。所以他非常兴奋，跑过来跟我讲说：“嘿，关心哥，真的有这种事情发生。”所以你知道，如果你会顺着圣灵的感动的来祷告，你在圣灵里面祷告，你会跟圣灵相交的祷告，你很兴奋，你知道吗？因为圣灵会告诉你很多事情，你就照一件件的照着说，你很兴奋。基甸也是这样，基甸他不是因为他第一次求印证，然后他还不确定，他又求了什么？第二次，他说这次，这个好不好？我把羊毛放在外面，如果是出于你的，那羊毛是湿的，地是什么？干的。上帝真的做给他看。第三，但是他还是不确信。他说：“主啊，我再求一次，你不要生气啊，你不要生气，我再求一次。如果这次的话，那么这个这羊毛是干的，地是湿的。主三次都怎么样？给他印证，因为上帝渴望愿意我们。”来寻求他的旨意，如果你心里真的不确实，你真心的要求问他的意思，他会一再的向我们显为真实，他会一再告诉我们他的心意。你明白我讲这个意思？所以如果说你不确定，你可以跟神求一个印证，你可以跟神圣灵说，圣灵啊，第一你求圣灵你刚才感动我，这个意念如果是出于你的，求你继续感动我，强烈的感动我。 我做过好多次，我不确定，我就说主啊，如果是出于你的，你继续感动我，继续感动我。一个礼拜后，那个意念还在感动我，所以我不得不去做，就这么简单。好，所以你可以求圣灵来感动你，阿门。好，第二个要借着什么？要求神话语的印证，也就是圣经经文的印证，因为圣经也是神对我们说话的一种途径，对吗？所以当你一件事情不确定的时候，你说你要换工作，你要怎么样的时候，你不确定的时候。你可以从哪里得到印证？你说主啊，求你借着圣经经文对我说话。我们每一天 QT 好，可以借着每天灵修或者是顺序读经的经文来对我们说话，不是用翻的，也不是用找的，不是对号入座，而是求神借着你每天灵修每天 QT 的经文或者是每天顺序读经的经文来对你说话。好，当神开始对你说话的时候，你记住我以前讲过，我们要抓住神的话，直到你被神的话抓住。抓住神的话是你主动，被神的话抓住是神的话主动。当神透过经文对我们说话的时候，他会抓住我们的心。你还记得我跟你们讲过，去年的7月21号，我读到一段经文，哈该书第二章，上面写着7月21日，耶和华的话临到先知哈该说。我一直等，我那时候一直寻求说，主啊，我是不是要换一个服事的工厂？是不是要换？我一直等了很久，一直祷告，一直到7月21号，我听到上帝对我说的话。7月21号，我第一次读到读经的时候，圣经里面的日子跟我读经的日子是一模一样的。7月21日，你们听过我这个见证？我心里一下子就释放了，一下那个惧怕就没有了。原来出来办教会的那个惧怕就很怕，一下惧怕就没有了。神说他要为我们震动天地，震动沧海，万国的珍宝都要运来。我要使这殿满了荣耀。今天这句话上帝已经成就了，所以你第一次听我说哈该书，你回去看哈该书的2章1节，7月21日，我是那天读到的。所以神会借着圣经的经文来对我们说话，大家明白我讲这个意思？好，第三要借着什么？你要寻求人的印证，也就是寻求你属灵遮盖和属灵同伴的印证。什么是你的属灵？谁是你的属灵遮盖？属灵遮盖包括你的小家长、实习区长、区长、区牧、教会的牧师，也包括你的父母。谁是你的属灵同伴？你的配偶是你的最重要的属灵同伴。然后呢，你小家里面的弟兄姐妹是你最重要的属灵同伴。所以当你有一件事情你不是很确定的时候，你可以为这个事情祷告，以后你有一个感动的时候，你可以来寻求他们，请他们跟你一起印证。你跟他们说，请你为我祷告，然后呢，把你的感受领受告诉我。
哎，没有，我讲这个意思，你可以去请他们为你祷告，然后把他们的领受告诉你，成为你的一个印证。你知道，我们开始这个新的教会的最后一次，我做的最后一件事情就是来到陈牧师家里，跟陈牧师师母讲我的想法，然后跟他说，请你们为我祷告，把你们的领受告诉我。陈牧师说，我印证你所要做的事情是出于神的。好，所有的我们家里做的重大的决定，买房子、留在美国等等，我都要跟师母商量，征得他的同意。他不同意，我就不敢做。不是怕老婆，而是一个属灵的原则，你要得到你属灵同伴的印证。明白我讲这个意思？好，好，你知道我以前有个弟兄啊，如果有个弟兄，他很喜欢开餐馆。他天天想开餐馆，他过一两个月，过几个月就跑来跟我讲事。哇，家乐，我看那个餐馆，哇，地段又好，什么又好，什么又好，哇，他很想。他说：“看，我每次都问他一句话，你太太的意见如何？”他摸摸鼻子就回去了。你认为就跟太太商量？明白我讲这个意思？所以属灵同伴，人，属灵同伴，属灵遮盖，从人得来的印证。好，第四，什么？环境的印证，环境的印证。当神为我们。当你要神为我们成就一件事情的时候，上帝通常会为我们开那个通达的道路。这两段经文一起来读，来，启示录3:8，来看哪，我在你面前给你一个敞开的门，是无人能关的，能关的。以赛亚书43:19说，我必在旷野开道路，在沙漠开江河。如果是出于神的，神会借着环境的开路给我们一个印证。我跟你们讲过，你还记得我们五旬节献堂还是复活节献堂？我神给我的感动，祷告的时候神给我感动说是五旬节献堂，但是我有个问题卡在那个地方，就是 internet 要9个月，但是复活节后的第一天，上帝就把 internet 的问题解决了，他就在环境上为我们开路，就为我们印证，明白这个意思？好，最后，当你会有圣灵的感动，当你会有这个圣经经文的印证，当你会有属灵遮盖、属灵同伴的印证，当你有环境的印证的时候，你心里会有一个东西叫做基督的平安。基督的平安在你的心里做主。圣灵告诉我们说，当我们明白神的心意，顺着圣灵的时候，他说体贴肉体的就是死，体贴圣灵的乃是什么？生命平安。当圣灵对我们说话，给我们一个感动，你顺着他去做的时候，他带给我们的永远是生命和平安。所以当你最后要做这个决定的时候，你心里是非常踏实的，非常平安，你不会七上八下。再明白我讲这个意思？这就是当你生命中有一个感动，要关系到你个人人生重大的决定的时候，你要怎么印证？要怎么印证？要怎么查验？5个步骤。要透过什么？祷告，圣灵的感动。透过呢？圣经，神的话语。透过属灵遮盖、属灵同伴，然后呢，透过环境的印证，最后有心中的平安在你里面做主。这是你个人做人生重大决定的时候。好，再往下，第三种情况是关乎他人或集体的决定的时候。今天有一个感动，神给你感动，不是关于你，不是前面讲的两种都是关于你自己的事哦。你今天中午吃什么？你要不要换一份工作？但是如果今天神给你的感动是关于别人的事或者关于集体的事，你一定要记住要怎么样？集体聆听和集体查验。跟我说，集体聆听和集体查验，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今天没有，因为时间关系，我可能没有时间讲这个方面，等你以后有机会我再跟大家讲集体聆听跟集体查验。圣经里面有一句话说，因为我们两下借着他，也就是借着耶稣基督，同被一个圣灵所感。如果是出于神的，神感动我也会感动你。如果一个男生跟一个女生说，哎，我祷告的时候神说你是我太太， 你是我未来的太太，你要嫁给我，如果他感动，这是真的出于神的，他一定会感动那个女生，一感动感动那个姐妹，你懂我的意思？不可能只感动你没有感动他。所以如果神给你感动要别人做什么事情，你一定要跟他说，我祷告的时候有这样一个感动，有这样一个领受，请你自己回去祷告查验。
你千万不要说神告诉我你一定要这样做，你不这样做你就是 不顺服神的旨意，就是抵挡圣灵，千万不要这样讲。你明白我的意思？因为如果是关于他的事情，上帝圣灵一定会亲自告诉他。可能时候没有到，但是时候到的时候，就像我自己所经历的一样，时候没有到，时候到的时候，我就非常清楚，圣灵非常清楚地告诉我，我就知道说，哦，原来过去那个人跟我讲的话是对的，只是上帝有他的时候而已。他明白我讲这个意思？好，好，来，所以怎么样子正确聆听分辨圣灵的声音？当你有一个感动，有一个意念出来的时候，你首先要用两个的原则。第一个原则是什么？是否合乎圣经真理？第二，是否做这个事情是否容神一人造就自己？用这两个事情先来分辨。然后呢，如果是你个人日常的决定，你要用理性和常识来分辨来判断。你可以用理性和常识来分辨，上帝给我们的理性和常识是够用的。如果是你个人重大的决定，你要怎么样？你要请圣灵再次感动你，求圣灵再次感动你，然后呢，你要得到神话语的印证，然后属灵同伴的属灵遮盖的印证，然后环境的印证，心中平安的印证，然后你再做这个决定。如果是他人的，关乎他人的事情，或者关乎集体的事情，你一定要什么？集体聆听和集体查验。阿们。这是聆听圣灵的声音，如何分辨圣灵的声音，我们可以实际操作的一些步骤。我不知道你过去有没有试过这样子的操练，这是我一直都在用的。我生命中要做各样的决定，我一直都在用这样的事情来做。但是并不是说我已经完全了，其实我也是从不会到会一直操练开始的。你知道圣经里面有一个人，他的名字叫做撒母耳，他曾经完全不知道上帝会对人对他说话，他完全不知道。他晚上睡觉的时候，有声音对他说：“撒母耳，撒母耳。”他以为是以利告诉再叫他，他跑过去说：“你叫我。”以利说：“我没有叫你。”结果他回去睡觉，过一会又听到撒母耳，撒母耳。他又以为是以利，他问他说：“哎，你又叫我？”以利说：“我没有叫你。”然后圣经这里就讲一句话，他说：“那时什么？一起来读来。那时撒母耳还未认识耶和华，也未得耶和华的默示。”因为那个时候他根本不认识神，还没有认识神，虽然他在圣殿里面服侍了，他还不认识神，他也没有得到神的默示，他也不知道神会对他说话。今天很多基督徒也是一样，虽然我们进入教会，但是你从来没有经历过上帝对你说话，对吗？就像撒母耳一样。但是以利告诉撒母耳说，后来以利听了两次以后，以利就知道，以利跟撒母耳说，他说如果你再听到这个声音，这不是我对你叫你，是耶和华神叫你，所以你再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你要回答一句话，你说：“耶和华，我在这里，请说，仆人静听。”以利教他要怎么样子回应上帝的声音，撒母耳就领受了。结果当以利当时耶和华神再次呼唤这个撒母耳的时候，撒母耳就照着以利所教他的，他说：“耶和华，我在这里，请说，仆人静听。”神就把又大又难的事告诉他。那是那天晚上是撒母耳学习聆听圣灵声音的，神说话声音的开始。但是从此以后，他成为以色列最伟大的先知。圣经告诉我们说，他口中的话没有一句落空的，因为他非常清楚上帝的心意。上帝把他要他向以色列百姓讲的话透过告诉撒母耳，撒母耳领受了就讲出来，所以 他口里的话没有一句落空的，他成为以色列百姓最伟大的先知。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我不知道你过去明白不明白如何聆听神的声音，如何聆听圣灵的声音，过去有没有操练过。不管过去怎么样，从今天开始你一定要起来跟要像撒母耳一样回应神。你今天知道神是会对我们说话的，是吗？因为你是他的羊，他的羊听他的声音。所以你要跟主说：“主啊，我渴慕听到你对我说话，我渴慕清楚明白你的心意，求你对我说话，我在这里，仆人静听。”让我们一起来操练，从今天开始一起来操练，让我们成为一个能够真实聆听到圣灵的声音并且顺着圣灵而行的人。阿门。